我说我叫刘小美。 Yo, what's up guys? So today I'm going to my grandma's house. I wanted to do a bit of a small documentary about her life. Yeah, let's go. Hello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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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要成处理成一体的话，炉灶屋，这条线就不要。我找人给我们两个没写，就稍微。为什么教你画这个？给写生嘛，你看到过那些有的人，就是很小的，在山坡上啊、河边啊、蜘蛛画家子，然后在那儿做画吗？那叫写生。画人啊，画画是从去年10月份开始画国画。 刚才你录了那些墙上的，那都是先开始画的，先从基础开始。基础是没有画过国画的人呢，就从来就是不掂这个毛笔，对吧？毛笔，就是很少掂这个毛笔，所以说要从梅兰竹菊开始画，那个是基础。那画了有20多节课，那个，然后就开始画花鸟。 画山水、花鸟课30节课，山水10节课，人物30节课，然后是名家临摹30节课，然后现在是画了是写生课，就是这个山上，就是这些墙上这些，这些是现在是画了这个写生课。 但是这面没有啥灯光了，你看得见不？能看得见。这个能开吗？这灯能开吗？这不能，我给它插上看试试。因为我这个不能插很多，我是一星期有三天的课，有3堂课，等于是这一星期要画出来3张这个作品。 所以说呢，有时候吧，你这一天有其他的事儿，你这一张画不完，就2天才能画完这一张，甚至于到周末的时候3天才能画完这一张。这个是安徽的黄山，黄山有很多个高山，一上山以后就遇到这一棵树，这棵树呢就叫迎客松，迎客松你知道吧？ 迎客松，你知道吧？迎客松就是人民大会堂，进门的地方就有一个大画国画，画了迎客松，就是画了他。我姥爷去过这个地方，姥爷在这儿照了油像。有吗？有。那个，这是老师让画的，但是这两个仙鹤是我自己家的。哇哦！画画的时候，我一般呢，先看看老师画的怎么画的。 然后是想想我该怎么画，我要不要跟着老师画？老师这一幅图完美不完美？我就是不一定老师画的这一幅画都合你自己的意，对吧？我就想着，我能和哪一点和老师画的不一样？ 然后画出我自己的风格吧。你看，老师画的跟我的画的不一样，我是把它突出来了。你看到没有？这个墨色很重，这个就靠前。你看就靠前，是不是？然后这个大树，比较重，这个树颜色比较重，对吧？这三个比较靠前。你看，这是重墨。 这是淡墨，这是重墨，这是淡墨，这是重墨。画画要有
前后关系，嗯，对吧？要错开。美国的话叫西画，西画呢是讲究的是，画的比较真实，是光啊、影啊，和国画是不一样的。国画首先呢是用墨汁和毛笔，这是中国特有的东西，啊，画了。另外呢，它讲究的是写意。西方的画呢是写实，就是画一个东西要像是与不像。中国画呢是画意，意到了就行了，就是你是那个意思，你表达的是那个意思。当然也有，也是有这个像与不像，但是它分大写意、小写意。国画是大写意，那就是随笔画的，就是你寥寥几笔就能画出来这个意思，就是画啊，就是他要画的这个意思。有小写意，小写意就是画的就是比较像，像我画的这些花鸟啊，这些都是小写意。画大写意是，是比较难的，是比较高级的，就是他能，用最少的笔墨表达出最多的意思。它是这样长的，对吧？这叫一马愿为先，就是说他愿意跑在最前边。你看学习也是一样，要跑在最前边，要比别人强。芝加哥有一个美中文化艺术中心，他们把我还拉进去了，现在还封了我还是理事。然后现在有一个活动要写，北京奥运，就是冬奥会嘛，冬奥会还有残奥会，冬天的残奥会都在中国举行。然后这主席就催我了，让我拿作品呢。我想想吧，我说我想想，停了三四天了，我想起来，我干脆画奥运会吧。啊，奥运会，你看啊，是冬奥会，肯定是要表现它是冬天，对不对？你看我这是画了雪山，这些松树是雪带雪的树，是不是？这是冬天的啊。这五环是代表那个奥运的标志，对不对？五环，然后这个五环里头呢，正好有着五个空，正好有着一句话是冬奥会和残奥会的主题呢，有一句话叫做一起向未来，一起向未来，就是大家一起奔向未来的意思，是吧？然后我就把这几个字写到这里头，正好一起向未来，好吧，挺聪明。然后你看这证明这是山哈，山，这是一个滑雪道，然后这个是冬奥会的这个吉祥物，它叫冰墩墩。这个呢是残奥会的吉祥物，残奥会的吉祥物叫什么呢？叫雪融融。它是采取的是中国灯笼的元素，像个灯笼一样，很喜庆。就是你看这上面就是整个是一个灯笼，然后是表现了一个小女孩一样的很幸福的未来，就是然后我就把他两个画到一块儿，这是一起向未来，他俩一块儿画，对吧？一起向未来，对不对？好，然后这就是从山上滑下来，你看这表现了雪啊那些，这个意思好吧？好啊，这是什么意思？这个祝北京冬奥会成功。本来我没有写字，那个主席说了你写上字吧，我害怕写了不好，结果我写完了以后他还表扬我了，说我你就尽情了挥毫吧，你这是书画同，就是同时有很大的进步，说。然后顶上盖了我的名章，底下盖了我的那个网名了冰果，
还要落款呢，我本来是自把落款落到这边了，辛丑冬月，就是今年冬天写的吧，证明啊。结果呢，那个主席说了，你还是写上字吧，我又写上字，然后又加了两个章。你是这样哈，现在的学生呢，要以学习为主，对不对？要以学习为主，但是呢，你也有广泛的爱好，当然好了。如果你有精力，你喜欢画画，或者你喜欢唱歌，你会乐器，你这叫艺不压身，对吧？艺不压身，那你就学得多，你就懂得的多，然后你在工作中啊，你就会比别人强。你现在不打好基础，你什么时候打好啊？对呀，你像我吧，现在年纪老了，我可以画画画。我如果年轻的时候会画画，那我现在，我女儿都说了，妈妈，你如果年轻的时候学，你现在都是画家了，那肯定是不是？我要是从年轻的时候画，我现在都是画家了，我一幅画可能是好几千、好几万，最有名的画家，人家都是上几千万、几百万、上亿了都有，对吧？所以说你就是趁早。干什么事情就趁早，是吧？像我是老了学了，对吧？只是自娱自乐，自娱自乐。当我画好一幅画的时候，我也有成就感。当一幅画很难画的时候，我没有画好，我又重新画。我一张画我会画3张、4张，但是将来不学的时候，我主攻什么，只要我身体还好，我就会一直学下去。我今年76岁了，再活10年，不知道能不能活10年，那我就画10年。刘小美。